嗨，大家好，我叫弗拉，是负责明朝项目的美术。首先，很感谢大家近期对明朝提出的建议。美术组的大家每天都在认真的记录和改进问题。明朝承载了我们对末世轻科幻的所有幻想，而这些设定的背后应具有的厚重感，也正是我们想要坚持一种统一且具有辨识度的美术风格的原因。美术组的同学们很重视对于明朝世界观的塑造，作为创作者，我们希望自己创造的世界能够经得起大家的推敲。当然了，因为这种坚持，大家可能会觉得技术性测试中的画面看上去有些单调跟压抑，但不用担心，我们会保证在调性的前提下不断地进行优化。大家的技术性测试中所见到的场景也仅仅是明朝生态当中的一小块版图而已。在场景方面，我们希望将末世的氛围迅速传达给刚进入明朝世界的漂泊者们，所以我们在地图设计上融合了许多末世元素，让玩家能够自由地探索。另外，在野外的场景中，我们运用了较多的三角形和弱补色构成，来营造无音区当中诡异的氛围，也让每一个无音区在构成设计上保持统一。后续我们还将会制作更符合明朝特点的氛围系统和环境特效，来丰富各位漂泊者们的探索体验。在道具设计方面呢，大家在游戏中使用的葫芦其实是专门用来吸收深海的重要道具名誉终端，其实这也非常符合在传统故事中葫芦的一些特殊用途。我们期望将这些具有一定人文特色的道具与科幻元素相结合后，能够给大家带来更多新奇别样的体验。 BOSS 战是我们游戏的一个设计重点，我们计划在所有的 BOSS 战中使用完整的影视制片流程，并为其匹配设计合适他们的环境。在之后的版本中，我们会将叙事、画面和玩法紧密地串联在一起，尝试营造更加身临其境的体验。不仅仅让美术作为包装而存在，而是将明朝故事中所蕴含的情感有节奏地释放出来。同时，在渲染方面，我们也使用了较为克制的柔和渐变，来表达其中轻薄的动画质感。最后总结一下，关于明朝的未来，我们将追求两个目标。第一，更细致的生态，更多的声音元素，让明朝的世界有更多的吸引力。第二，是通过设计渲染技术的持续优化，提升明朝世界的真实感。声音、动作和开放世界会擦出什么样的火花呢？请大家拭目以待。